先说2.0，日系外景比较多，所以有点晒黑了，相信很多人很羡慕，不要羡慕，这就是天生丽质。用上我们的超级厉害的卸妆膏，搓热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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了，拜拜。不是拜拜，是这里拜拜。好，上脸，搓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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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搓，嘿，眉头，搓搓搓搓，把你的毛孔打开，做一个深层的清洁，热气腾腾的，缓解眼疲劳，擦一下，擦一下，上，转凉水，疲惫感全都没有了。既然是2.0加强版，那就先去洗个澡。好的，洗完澡了。既然是2.0，就要更认真地对待我的皮肤，所以在这里十分感谢我的助理小姐姐，她把她剩下的一点点的这个油送给了我。好，喷完之后，然后把这个油挤到手上，是吧？哎，我们给它挤到手上，搓热，涂抹均匀，这么亮的，我天哪！充分的把油吸进去，你看，你看，就没有刚才那么亮了吗？好，差不多这意思。喂，少林十八铜人，保护你的皮肤。结束，晚安。